普通龙头洗手时，台面总会溅上水滴。快换上我们新型的万香嘴巴，让我们拆下原来的龙头嘴巴，在转接口放入皮垫，接着拧在龙头上，接着在接口处放入皮垫，拧在转接口处，顺时针拧紧，我们的万香嘴巴就安装好了。开水测试气泡柔和，洗手水花不飞溅。下拉切换花洒道，多角度旋转，清理台盆各个角落更加方便，上下亦可调节，洗脸漱口更方便。快给你家的龙头换上吧。